梁先生早晨去超市买大米，结账的时候才发现竟然被骗了。大米的标价和收银员收款的价格相差近百元，对于经常买菜的人来说并不是一笔小数目。一勺嘛降108，我觉得不对呀、啊、我刚刚我看的时候是74块吧。两袋大米相差近百元，梁先生费尽心机也想不明白价格悬殊为什么这么大，难道是自己看错了？梁先生立即跑回去拍了照片，赶紧回去照那个相。这74.8是那种小标签还是就是很大的啊？很大的标签，非常明显。会不会是你看错了，是什么规格呀，或者是品名的品种不一样啊？嗯，不会，因为我照得很清楚，然后我还指给他看，就是同一款产品。同一款产品。知道自己没有看错的梁先生立即告诉了超市，希望不要算错价格，能够按照标识的价格购买。但超市人员并不搭理梁先生的看法，只相信柜台扫出来的数目，然后鄙视地看着梁先生，表示电脑上的价格不可能会错，非要坚持的话就到别的地方购买。之后超市经理也做出了解释，经理解释的是因为他们早上理货没有来得及把标签更换，没及时更换标签的错误，像这种大超市怎么可能会犯。梁先生是这样说的，我觉得他们是以这个低价来诱惑消费者买米。之后我们到超市里面查看，发现促销大米的标签已经被摘掉了，随后找到了相关工作人员处理。因为我们早上来嘛，来嘛，我们的价格没错，只是忘记翻价格牌了。你们几点钟营业？我们8点钟。这师傅几点钟卖这东西啊？快9点钟嘛。这一个小时你没有发现标签有问题吗？这我们说让大个超市，我们应该那个规矩过来嘛。你们这么一大个超市，你们没有想过你们的客人这么多，如果今天他没有发现这个问题的话，这个损失才是大。超市人员不愿意把矛盾升级，经过协商后愿意将大米按照促销价卖给梁先生，可梁先生直接否定了这个方案，眼见协商无果，只能找到了市场管理人员进行调解。之后超市经理也表示愿意做出妥协，是我们的工作失误，这个的话近期我们会逐步的改善这个问题，就是加强不能让类似情况发生。我们看得出经理也不想因为这件小事把事情闹大，甚至打算将大米免费送给梁先生，好尽快脱离梁先生的纠缠。你刚刚你讲的这个处理的办法我不接受。从两人的对话中可以看出，梁先生不仅得理不饶人，甚至还有点贪心。幸好经理一心只想解决问题，便决定按照消费者权益规定对梁先生赔偿3倍的金额，最终双方意见达成一致，事情也得以解决。看完视频，大家认为梁先生是为了保护自己的权益，还是为了获得赔偿而上纲上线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讨论看法，小编也会尽力做出回应。